我身高161公分，穿厚底球鞋是不会落地的，它很软很舒服哦，它是那种软料的斜纹丹宁布，这里有两个扣子，如果你是那种腰比较肉的，你可以扣外面这一颗，因为我的腰本来就是最瘦，所以你有一颗两颗可以自己去扣，尺寸请你不要买大买小，买你自己的尺寸。你看它身高是158，它刚好穿 Air Force 落地，黄色的渐层有，可是不会让你觉得哎这么样的壮。屁股的话，黄色你都不用担心，没有什么内着的问题，屁股也不会紧绷，因为刚刚一直在提醒大家，它是舒适宽松的休闲裤。黄色的话也不显黑了哦，我觉得超级推荐给大家。然后粉粉淡淡的也是今年非常主流的颜色。然后呢，这里是粉，这里也是粉哦，这不是白哦，这个是淡淡的粉哦，所以两个渐层是非常的可爱。